今年春节我忙着修这件作品，它是上一次虎年创作的，离现在已经12年了。他去过香港、台北还有北京展览，还跟着我搬了几次家，有些地方已经破损了。我这边做了2个小老虎的泥偶，那有一个耳朵已经断了，本来想要去修它，但是因为有小伙伴唱那首歌，就是2只老虎跑得快，一只没有耳朵，一只没有尾巴，真奇怪。然后我觉得这样留着也挺好的。我的脸色。